くぞ。时光穿不断流转在从前，刻骨的变迁不是遥远，再有一万年深情也不管怎么样，我也一定把你送回蜀山。爱像烈火般蔓延，终于到了尽头，即使我不想打仗，上战场做最后一战也是在所难免。我希望你能好好的活着，你再度出现，我看见誓言，承诺在水天之间。回头看难得一知己，此番如何？我想让你看不火爆，许愿者必须愿意付出等同的代价才可以。好，就用我的生命去交换。如果你敢死，我就把你横刀给你烧了，头都给砸了。我这里有本盗贼书，本来我想送给你，不过一早已经收到书信的惊喜，我想的是，送人东西，那就收回去的。我怕我看不见里面啰啰嗦嗦的大道理，就把你忘了。我是真的成年，我会好好。